线上拜祖先，要求我老师最近看到一则新闻，线上拜祖先，要求我像我的爸爸我爸爸大概90几岁了，从来没上过网。我的爷爷早就50年了，也没上过网，竟然线上拜祖先。恁老爸、恁阿公、恁阿嬷也要上网，你也要骗笑。他有的时候没有上网，以后当然不会上网。所以各位，你们看到这段影片一定要记得，没有什么线上拜祖先，根本是骗人的。